这整的挺舒服呀。你这一天能干完吗？你这一天干不完呢？啊，不行，我来摘得了。你看他还信不过我，你说。那还信不过你？我要去。哎呦我去！你别把梯子踩塌了，大哥。爬不了，不好捡。不好捡是吧？有时候看不着他。你说他那还捡葡萄呢，见个葡萄都真迷糊都。咱家这些得做老多葡萄汁了。嗯，你做吧，不做没吃。哎，那葡萄汁真挺好喝的。这葡萄也好吃啊。你再挑那边。这边有这条铁的。哎呀，从中午干到晚上。哪个呀？你说的话是刚摘了一下子就不摘了。你这点葡萄汁啥时候能喝上啊？我今晚就得吊着你胃口。这工程太大了，这工程。没办法，这好好玩啊，玩出两小时，玩的越睡越好，工程。哎呦我操！你要不要试一下？我不要试，可有意思了，可解压了。哥，现在这个汁儿就能喝。我可不喝，我不喝。哎，你拿个杯，我就这么给你一挤，看。咦，真恶心！快拉倒吧。就可以喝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老好喝了的。你这玩意儿你真要喝呀？榨汁儿，这不汁儿吗？你看，这不汁儿吗？我尝尝，自动榨汁机，快尝尝。哎，真的可好喝了，哥你尝口，老好喝了，真的不骗你。喝喝，买你看。那不够啊！给我大姑再挤一口。我吃花生还没吃满呢，正好就花生，别噎。哎，那几个花生嚼过了呗。你这玩意儿挺畅销啊，要不然你去摆摊儿吧啊，大姐。肯定的。啊？要不然你去摆摊儿吧。我就说好喝吧，你看。都吃葡萄两样味儿，哎，多好喝。我觉得比放糖还那什么，它这原来这味儿就不错了。嗯，都是葡萄，你看现在汁儿多少？水啊，那得熬到啥前啊？熬开了，熬了，再加一些糖。嗯。看看我像不像大厨？满屋葡萄味儿。是吧？嗯。等到外面挺凉了，凉脱滤出来。等着出来以后咱做。这你说，你还能舍得揍他了？拿出去凉着呀。今天再整啊？明天再整吧，熬到几点呢？下午干一下午活，凉了以后，明天过滤出来，完搁点冰糖一熬开就完事儿。嗯，行。啊。